有三个关呐、啊，三个一个都是六个，我们有三个四个关，这一个两个，三个四个五个六个，我的是六个。江西南昌挖出一大五小六具棺椁，打开棺盖以后，棺内的遗骸和遗物清晰可见。你家全是遗骸。哦耶。两枚金戒指和银镯子依旧戴在墓主人的手上。棺底诡异的菱形图案，随着发掘的深入进行，专家又在墓中清理出来了三国时期的阎王告帝券。在这之前，没有看到过三国时候的一个女性买帝券，这是最早的。最早的女性买帝券。那么墓主人究竟是谁？这六具棺椁又是怎样的关系？保持你的好奇心，双击点赞加个关注。今天小鸡带你走进一大五小棺椁之谜。2017年6月，江西省南昌市一处老城区改造工地正在繁忙地进行施工，突然挖掘机下惊现了古墓。随即江西省文物考古研究院与南昌市博物馆的专家闻讯赶来，只见墓葬的四周全是黄土，中间则是一块块方砖，揭取方砖以后，厚重的椁板显露了出来。一个大坑里面做了两个穴，把门隔开，这上面整个盖椁板，这边放骨头。在汉代之前，墓穴大多数以夯土修建，尤其是贵族墓葬还要加装椁板。而如今发现的这处墓葬，砖木结合，这是由墓室墓向砖室墓的过渡。椁板又厚又大，考古队员仅凭人力抬不动。好在古墓发现的地方正处于施工现场，不缺吊车。随着吊车将椁板一块块吊起，墓室的全貌显露了出来。大棺那边有两个是吧？这两个，这是两个，这两个，好明显，好浓啊！我这个，这是一个，这是一个，四个，四个，五个，五个，有吧？有啊，让我来摸一下。大概六具棺，这么小小一个面积，六具棺，这可能有一个家族哦。它是一个家属墓，墓室中居然排放着六具棺椁，而且还被分成了两个部分。大的墓室整齐摆放着四具棺椁，较小的墓室里拥挤着两具棺椁。由此，专家推测，大棺材里埋葬的可能是男主人，而五具窄棺中躺着的应该是他的妻儿。如果六具棺椁的主人真的是一家人，为何他们会同时死亡、同时下葬呢？是突然暴病而亡，还是其中隐藏着什么不为人知的秘密？头部那个头箱的位置就应该有随葬品在里面，按道理来说它应该有东西在这个位置了，都是那个时候的东西，汉代的东西。以出土的瓷片来看，这座大墓的下葬时间在汉代，但是到底是西汉还是东汉，目前还尚难下定论。汉代人信奉视死如视生，入殓时盛行厚葬，汉墓尤其是高等级的大墓几乎全都是十墓九空。考古队员要是能赶上一座未被盗掘的高等级大墓，可以称得上是走了狗屎运了。哎呀，终于发现了东西。有东西吗？有东西，一个钻石。发现了一个很大稀的。发现文物也让专家有预感，淤泥下隐藏着的有可能又是一次重大发现。墓室中淤泥非常之多，所以清理起来也十分费力。这已经到棺盖了吧？对，是。好。把棺盖上面的淤泥清掉。清理淤泥虽然十分枯燥，但是结果却令人期待。随着淤泥的清除，墓室中的陪葬品慢慢显露了出来。六三四六八个石头，看这个石头，看这个。当淤泥被考古队员清理完毕以后，大量精美的随葬品呈现在所有人眼前。由此，专家推测墓主人的身份非富即贵。为了制定切实可行的发掘方案，专家商讨决定先查看部分内棺，以掌握棺内的损毁情况。全是水，全是水哦。这里面原来是个东西。随着棺椁被考古队员打开，棺内的场景也完全显露了出来。只见唯一的一具大棺渗满了淤泥。漆器啊，漆器是吧？好大的漆器，是个漆器，好大的，还有脚的。不要就动，不要就动了。马大身上还有其他的东西。真的有的。我看见还有那个仿周啊什么的，扔掉不说不定。就怕这些东西，我们这一手摸都可能把那个搞坏掉了。
哎，把它盖回来吧。好像是要。哎，好嘞，冷清辣椒。揭开上面的窄关，好轻的飞，爷爷，我不是好喜欢。这其他呢，小孩子、小孩子了，您现在小孩子，那个我找蚊子呢。关内的积水清澈得如同纯净水，藏身地下近2000多年，遗骸和随葬器物居然清晰可见。再开一具窄棺，同样是一棺来自2000多年前的清水。清是一样的呀，清是一模一样的，他两个是一模一样的。看这边，原始你看见吗？也换颜色，这边也有。是仿真物还是什么？仿真物这个。随后，考古队员又打开了第四具棺材，给他清一下。纯净的水面之下，遗骸完整，彩色的衣裙，轻巧的小鞋，看得十分清楚。反正这意思就是说，现在棺是不能动了。对的，我们只能是把棺全部搞好之后，再清好，扫完描。考古专家当机立断，决定不再开启其他两具棺材，要把它封起来。封起来。为了尽可能的减少空气对棺材内部随葬品造成损坏，刚刚打开的四具棺材全部被考古队员使用保鲜膜紧紧地裹了起来。经过专家商议决定，先对墓室中的文物进行提取，等到权威专家到位以后，再对六具内棺进行发掘。然而发掘刚刚开始，一个让人意想不到的意外就出现了。我的这把梳子。不，这边还是虫子，天天是虫哎，好不好？那个就是虫子啊！不，你要那什么虫？哎呀，这一盒全部。江西南昌挖出一大五小六具棺材，墓中随葬品更是堆积如山，人们不禁感到好奇，这六具棺内究竟葬着什么人。随着发掘的深入进行，考古队员开始对墓室内的文物进行提取。轻一点，要还是要一点一点的，小心一点，不要急。这些土到土外，叫他们拿一个袋子来，把它装到神秘袋里面，这些他取出来的不能扔掉。你搞出来这些全部用神秘袋，就神秘袋装一下。在考古现场不存在废弃物，就连器物内外的淤泥都要被收藏起来，为的是日后借助高科技仪器进行分析，以获取最大化的信息。有纸啊，有彩了，这年半都脱掉了，它脱掉了。你看，这是有彩的嘞。现在都取完了吧？这是。是朱砂还是彩绘？哎呦，下面有东西。这有锄吗？这个？等一下。哦，全是铜钱，南方人都不知道。是铜钱。底下是压的铜钱是吧？将陶器取出以后，大量的铜钱显露了出来。有这就是耳朵，有这边那边一个耳朵。对，这边个耳朵。这个也能拿出来，可以拿掉吧？对。这是一尊焦豆，关于它的用途说法不一，有人认为它是温酒器，有人则说它是敲击警钟的器皿，还有人说它是用来煮茶的用具。然而令考古队员始料不及的是，棺材与隔墙的夹缝里也堆积满了随葬器物，有可能是下葬之初随着地下水漂移过来的。墓室的南边放置了大量的随葬器物，发掘之处考古队员就发现两个墓室中间的隔墙上有一个洞，淤泥清完以后看得十分清楚，原来这是修建墓室时故意留出来的门洞，一尊陶狗身处两室之间。这个狗放在那个门洞里，守门。就这板子压着它，是板子，板子卡着它，怎么出来的？这是一个陶灶，随后又清理出土陶猪、猪圈、陶鸡，连同鸡窝。是死不是生，它是属于冥器。很多它墓里面参灶型，这些都是属于冥器，它是反映它生前生活。就在此时，考古队员发现了5铢钱，这是两汉时期通用的货币。根据出土的铜钱，专家推测这应该是西汉或者东汉时期的墓葬。然而，刚刚做出认定，却被一个意外的发现否定了。里面剩下一个铜钱，铜钱是你知道？怎么是你知道？给我看一下。这个不行是吧？不行，这个。货物的货。
货权是王莽在两汉时期建立新莽政权发行的货币，既有五铢钱又有货权钱。以此看来，墓葬只能是建于新莽或者东汉时期，看似不大的墓葬却令考古队员多次判断失误。六具棺材一大无小，死者究竟是谁？他们又是怎样的关系？棺内还有那些随葬品，经过考古队员的提取，墓室中的文物也被清理完毕。下一步就是最重要的环节，清理内棺。一号棺积水清澈，棺内的遗骸与随葬品清晰可辨，采取水样为的是检验棺内积水，查验水的成分。二号棺的体量在六具棺椁中最大，由于开裂导致棺内注满了青灰色的淤泥，墓室中都如此多的随葬品，棺内会出土什么样的奇珍异宝呢？三号棺虽然也积满了净水，但棺内的随葬品却看不太清，与其他内存净水的棺一样，发掘此棺也得先取水样。先前在四号棺中发现的仿织物慎重起见，考古专家商议决定，等发掘完其他五具棺椁，然后再将四号棺整体装箱运回恒温的实验室，再进行下一步的发掘保护工作。五号与六号棺挤在一间墓室里，初步观察五号棺也如二号棺，因破裂注满了淤泥，六号棺棺内积水同样清澈。发掘五具棺材同步展开，一号、二号、六号棺里的水和淤泥很快就被考古队员清理的差不多了。起初考古队员认定这座墓葬下葬时间上限是西汉，依据是墓室为砖木结构，而且出土了西汉的五铢钱，但是在随后的清理中，棺内又现身了货权，后铸的钱不可能跑到先前的墓里，由此这座墓葬下葬的时间上限并非西汉，而是新莽时期。正当所有人沉浸在思考当中时，棺椁中一件墓牍的出现让所有人为之震惊。这个板子啊，钱木有字，太大了，钱是字，好大，只能说什么事啊？木牍之类的，木牍啊，这个字，上面是满，下面全是点、啊。对，钱是字，对。都什么字儿？那么墓牍上究竟记载了什么？能否解开墓主人的身份之谜呢？脑袋先留着还是咋的？留着是动不了的。皮拿出来就散了。对，找老戴，老戴，老戴哥，老戴哥，只有一半了。老戴哥是上面下半，哎，翻过来的，这是下面一个哈。啊，这是上面一半，头顶这啊，对对对，头盖骨它翻过来的。江西南昌挖出一大五小六具棺椁，墓中随葬器物堆积如山。当考古队员打开棺材以后，里面的遗骸和文物清晰可见。在随后的发掘中，更是出土了最早的阎王告帝券。发掘继续进行，突然考古队员发现了一块刻着文字的墓牍，墓板上的文字让所有人欢呼了起来。哇，左部司马董，他讲可以，那个这个人叫董啊。乌乌有乌鸦的乌，什么左部司马李董乌。这是一块记录着随葬器物的衣物帛，发掘现场光线太强，木板上的字看得不是很清楚。考古队员决定将木板立即送回实验室，再进行下一步的试读工作。在另一具棺材里，考古队员发现了同样的木板。你方向正的，一块在反面，那块板那块也是在反面。两块还是？你先洗掉。对，你出来。反斜面看一下，这边不是，就是这块有字，就是在这块上面。发现这边有字，这都是这块有字的。跟那个一模一样的。一样的，就是它本来这个就是一模一样的。有字。随后又清理出来了窄一些的木条。有字。这上面有纪年的那种。就是很大。为了揭开墓主人的身份之谜，考古队员立即对出土木板进行试读工作。一二三四五六个字。对，这是字，这是字。有字，这也是字，这也是字，这也是字。这个字好清晰，好大。这个木什么子？董童子，童子是小孩。董太在拜。啊，就每个人都有个念，就是说我比如我要到哪一家去，那个我要递上这个东西。明天的前身叫名次。那这个墓主的身份应该是清楚的。与当今的名片比起来，名次的体量简直是太大了。问起居。
温起居相当于当下的客套话，但是让人遗憾的是木板底角上的字模糊不清了。考古队员猜测，既然此屋是一具棺材中出土的，那么其他棺材中会不会也有这样的名次呢？发掘继续进行。你把线，你把单线的线，线来了，这把线好完整呢。这个树枝好完整。哦，你看这个树枝特别完整，一点都没坏这个树枝。完好无损的木梳当真如考古队员所愿，木板再次现身。查看木板，考古队员有了一个新的发现。广陵，广陵的，这几个字就清楚了，昨天那几个字不清楚。广陵，广陵，字屋凤。然而令人瞠目结舌的是，几具小棺里都出土了带有字的木板，棺内的淤泥已经被清理干净，遗骸与随葬品渐渐显露了出来。此时体质人类学专家也来到了现场。你这三个都正在蒙书，哎呀，这些全是木板。哎呀，没有，那不是啊，你压了一锅地，就接近没有作用，这个不会大，这个应该也是小孩，也是小孩，也小孩，不大。基本上可以判断这几个都是小孩，小孩，小孩。体质人类学专家认定，葬在大棺里的是一位成年人，其余五具小棺里葬着的都是孩子。小金珠子组成的一个，应该是组合的一个装饰物。金珠子，还有两个戒指。金戒指，什么时候？还好几圈呢。银手镯依旧戴在墓主人的手上。就在这时，一个头盖骨引起了所有人的注意。刚开始，考古队员还以为是一只碗。脑袋先留着，留着现在动不了动。随着考古队员的发掘，五具棺椁内的陪葬品全部被提取完毕。此时墓室里只剩下被保鲜膜包裹起来的四号棺了。当专家查看四号棺的保存状况以后，先前整体打包运回实验室的计划被推翻了。朽毁严重的棺板恐怕难以承受整体吊装，由此专家决定现场提取遗骸和随葬器物，以减轻棺材内部的重量。将棺材整体吊出墓室以后，最后提取纺织物，这是一件漆木剑鞘，手柄上的绕绳清晰可见。取出棺材底部的衬板、拱形木片与大量铜钱，呈现在所有人面前。这些木片是用来干什么的？为何要与铜钱放置在一起？考古队员一时也摸不着头脑。随后，六具清理完的棺材全部被整体包裹好，拉回南昌市博物馆。此时，体质人类学家正在对出土的遗骸进行深入研究。唯一的成人疑似女性，30岁。左右，因为最典型的那个特征没有。这个年龄大概有5-6岁，这个应该是年龄最小的一个。这个就比这个能大1-2岁，有18岁、7-8岁啊。两个墓室葬在六具棺材里的是一个妇女和五个孩子，但是五个孩子为什么会被分开葬在两个墓室呢？体质人类学家推测，大墓室里的一位妇女和三个孩子有可能是一家人，而小墓室中的两个孩子或许是这户人家的同仆。根据小墓室里出土的两具尸骸来看，营养状况远远不及大墓室里的三具尸骸。但是让人感到遗憾的是，由于出土的墓牍已经腐朽严重，无法辨别上面的文字，由此墓主人的身份也变成了一个谜。对此你们怎么看呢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。今天的节目就到此结束了，双击点赞给小季加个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